对妻子没有了信任，婚姻还能继续吗？在一段婚姻里啊，如果一个女人她为了外面的男人把你当成傻子，一次又一次的欺骗你糊弄你，这对于一个家庭来说无疑就是一场灾难，以后啊你都很难再去信任她了，更别提去依赖她了。为了不让她再一次伤害你，会不自主地将这个女人定义为一个满口谎言的骗子，无论她做什么说什么，你表面上呢看起来是相信她了，但是在你的心里啊对他是十分的厌恶，你对待任何事情也只有一个结果，那就是真的也是假的，假的呢还是假的，家里呢也没有了往日的欢声笑语和恩爱，剩下的也只是猜忌和争吵。一个女人犯下的错，却毁了你们整个家庭，甚至还有孩子。就算这个女人她以后知道错了，她改了，但是你也很难再去相信她了，因为你也不是以前的你。也不是以前的家，难道这样的生活就真的只能这样了吗？未必。其实你呀、是一直周旋在痛苦当中，一直在等待着这个女人来为你疗伤，一直在等待着呀她能给你一个安全感，但是你这种被动的方式只会让你生活得更加痛苦。我告诉你，能治疗你的呀也只能是你自己。